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6月15，诗篇26篇1节安尼讲：耶和华，求你甲我判断，因为我有照我的顺传来行。我靠耶和华，无摇拽。三甲来祈祷，互阮倚靠来无摇拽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真实无虚假，大佮通敬畏的真神上帝。主啊！你创造万物，统管万有，束缚万类，互人伫恩典中来徛起。佮将饱满的福分来赏赐阮，因为你的疼，阮通活伫每一天充满盼望，也通活出真实的活命。主啊！这款的恩典甲疼痛，阮要感谢，甲学落你无煞。主啊！你的信息是阮所称颂，你的公义是阮所尊重。主啊！我要遵循你的旨意，甲教示来行。主啊！求你甲阮判断，因为阮有照阮的顺传来行。阮倚靠你，无摇拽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